比赛开始了，本场比赛是2024年中国网球公开赛女单第三轮郑钦文的比赛。第一局是郑钦文的发球局，郑钦文对阵波多罗斯卡。期待今年郑钦文能够打出非常好的表现。一发下网，对手先得分。上一场比赛呢，郑钦文是非常轻松的战胜了对手，2-0横扫。今天面对的波多罗斯卡，世界排名是在第66位，郑钦文目前是世界排名第7。郑钦文还是要把自己的发球呢先发出来，发球是郑钦文的优势啊。哇，这一分可惜了。哎，最后还是郑钦文得分。这个球很惊险。擦网之后呢，是弹到了对方的场地啊，没问题。高质量的一发，漂亮！郑钦文通过不断的落点变化来调动到对手，全场彻底沸腾了。郑钦文继续来发球，一发还是下网。30-30平。现在郑钦文在国内的影响力是非常高的，可以说是第一人。只要是郑钦文的比赛，每场基本上是座无虚席，一票难求啊。第一局的关键分，好球。本场比赛的第一击 ace 女王再次上线，高质量的发外角，郑钦文的局点，这个一发质量也不错，直接得分。这样的话，郑钦文率先拿下第一局比赛。